全球通膨的时代真的要来临了吗？最近的民生物价频频涨，大家应该都是蛮有感的。我们以全球的角度来看，以世界粮食价格指数来看，十月平均是来到了133.2点，这个数字呢是比去年同期还要上涨了31.3%。其中呢，因为马来西亚它的棕榈油生产受阻的原因，缺工问题，所以导致呢连锁效应下，植物油通通上涨，目前已经上涨了9.6%，谷物也因此上涨了3.2%。再来要带您看到的是美国的部分，美国十月的通膨率已经飙涨了6.2%，而这样的数字是30年来的最大涨幅。其中涨最多的要告诉您，就是油价上涨了42%，二手车的部分也上涨了24%，连美国总统拜登他自己都说了，现在的物价真的是越来的越不受控。当然台湾也没有办法幸免于这样的全球通膨压力之下，因此我们来看国内经济部会如何来解决。国内的经济部长王美花他就说，他已经约好了通路业者要到经济部来喝咖啡，希望可以借此平抑物价，但这难度真的相当高。因为我们都知道呢，这个物价是有僵固性的，一旦你涨了就很难再跌回来，所以要用这样喝咖啡的方式来平抑物价的话，难度是相当的高。反倒是这个央行的总裁杨金龙，他就认为，他觉得国内的通膨应该是短期的现象，也就是说今年的核心的 CPI 年增率大概会在1.5%之下，绝对是不会超过2%的。他讲的是这么样的斩钉截铁，但是您有感受到吗？毕竟荷包是在您的身上，有没有缩水，对于这样的说法接不接受，也要看您自己的感觉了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